重新大家好，咱今日讲一个主题叫做“大日本帝国台湾”。哦，啊，今日就是讲主要嘛，要讲台湾主权的问题。先煞伫只甲各位说明者，哦，说明讲啥物是主权，因为有个人搁咧乱啊，乱啊，哦，所以爱搁甲你讲个清楚。今日就针对咱台湾吼，哦，日属这部分的一挂问题，甲各位讲个详细，吼，哦，讲个详细。啊，我十二本册要好啊，这代表讲到啥物是主权的问题。主权的问题哦，实际上主权这个定义拢写咧圣经内底。咱一般的台湾人普遍上，你知哦，拢无读圣经，所以原则上恁绝对唔知啥物是主权，因为中华民国的教育课本无甲你教啥物是主权。主权简单讲就是保护者，伊爱甲你保护，哦，保护者的意思。敢若讲，哦，咱即马有一个幼婴啊，甲生来，咱是伊的老爸甲老母，咱就迄责任甲义务甲饲到大。爱保护伊个大汉个成年，你知影意思无？哦，啊，各位，你著知影啥物是主权的概念。你若捌做过爸仔母诶，你著看恁囝，哦，后生甲查某囝，你甲顾较大，迄本身就是主权的行为。你知影意思无？老爸老母甲你饲大汉，迄本身就是主权行为。啊，讲啊，即马只是即个道理，甲你套去你国家头顶安尼尔，国家甲政府。所以原则上，啥物叫做主权国家讲诶？你若要做爸仔母，你若是一个合家爸仔母的人，你就知影讲，咱这个国家甲政府爱生做啥物款的，你知影无？伊嘛还要同款用爸母的心态，安尼爱甲你照顾，爱甲你抚养甲大汉。我咧讲这个意思，你就听。人讲台湾人讲一句话叫做“天下爸母心”啦，啊，这讲的道理拢讲。啊，咱讲的这个“天下爸母心”这个名，伫咧倒位来？伫咧心内，伫咧咱良心内面迄个心间讲。所以咱自然都遐个行为，啊，其实你讲这自然，这嘛不是自然，这是神给咱的，咱心内甲咱讲。啊，讲诶，这个名伫咧圣经内面有讲，啊，有讲啊足详细。你包括圣经内面讲两项代志足要紧。你记哦，旧约古约主要讲这个法律的部分，因为上帝本身就是法律。你知道哦，上帝本身就是法律，就是这宇宙上悬的法律就是上帝。所以吼，上帝本身是法律，所以圣经内底古约讲的拢足侪拢法律的。啊，你包括一个人侵犯着法律的时阵，这个人就会受到一寡灾难，甚至上严重的是规个灭族，规个灭族。所以圣经内底有写了足侪灭族的，由于旧约古约写足侪族群叫灭掉的。嘿，因为吼，这个人违反法律，违规参照，所以上帝安怎？用法律的模式甲叫以色列人甲伊灭掉，啊是上帝家己亲身来甲这个民族灭掉，啊是这个城市灭掉。你看迄个俄摩拉甲索多玛，伊就是侵犯上帝的话语，因为因内面做奸淫、做同性恋的代志，所以上帝用一百火甲灭掉。哦，你用去看圣经内底写，所以圣经的古约内底拢讲着法律，拢讲法律。你若侵犯法律，你会长成什么样？所以。因为古约的关系，所以现在以色列人变成全世界上守法律的民族。什么原因？因为他知道上帝的可怕，上帝本身就是法律，所以你只要侵犯法律，你就叫受到侵犯。哦，啊，这是西方基督教国家拢安尼，你知道意思无？拢会守法律，为什么？伊惊啦，伊惊上帝啦，因为上帝本身就是法律啦。所以你若看到法律，你就知道讲啊，这有。上帝在里面，这有上帝的权威，这有上帝的威严，这有上帝的能力在里面。你若一旦侵犯这法律的时候，不知天要把你灭，人也要把你灭。哦，你知道意思吗？所以你不能去侵犯法律的，你知道意思吗？你要修法律的，修法律的原因就在这里。所以西方那个民主为什么要守法律？啊，咱家中国人做歹仔，拢歹修法律，什么款的原因？哦，这甲因个教育甲思想拢有关系，因为西方是基督教国家，原则上因遵守圣经内底讲的原则，就法律。哦，你包括这个英国甲美国这上一流的人，拢一定会守法律。我甲你讲是一流的，当然啦，还是三流的人，他同样不守法律啦。你全世界内面三流的人都长做一模一样，我今麦讲的是一流的人，拢原则上拢会守法律啦。因为大家拢知影法律的要紧啦，因为这内面代表了上帝的权威啦。你包括咱一寡财产要怎处理的问题，这拢跟法律有关。你知影吗？这代表上帝的权威。
啊，我这十二本册内面拢去讲到这面，我甲各位解经，因为恁拢唔捌读过这，啊，恁嘛读未清楚。咱台湾足侪基督教足下个圣经拢读无好，所以我替因解经，我甲你解予清楚，讲上帝主权到底生做啥物款个。哦，我拢做写十二本册，拢甲这有关系。嘿，这十二本册足好个哦，拢会用解决咱台湾个问题，就是咱原则上咱台湾人读较惊个，拢哩无清楚个原因，因为哦，中华民国只甲咱乌白乱教，所以你读这读到一百分，你仍然不清楚啦。嘿啦，因为他没有按照步骤来教你，啊，我是按照西方那个最一流的人的教育，一步一步甲你教。我这写十二本册拢一流个，绝对是一流的。你用提去问遐一流的人，你有会看，你有知影讲安尼伊安尼笑有没有什么问题？人一定甲你讲没有什么太大问题，因为我是按照因西方个标准，佮甲你翻译教一遍。嘿，头到尾十二本拢甲你写好清楚，啊，针对咱台湾的问题，你拢咱台湾人欠。所以咱即摆台湾人足严重，你看外面拢咧错乱，啥物款原因？因为咱无去学着好诶，咱无去学着好诶真理啦。哦，好啊，咱即摆阁讲着一个问题，咱知影古约讲诶是法律，大家爱遵守法律对无？但是我甲讲，伫个新约就是耶稣基督来诶时阵，伊咧讲啥？伊主要咧讲真理，伫讲福音、福音啦、福音啦，福音本身就是咧讲真理啊。啊！伊真理伊嘛去守法律，因为上帝本身是法律，所以上帝嘛遵守家己的法律。因为上帝本身就是法律啊！啊，这为啥物会变作法律？因为伊背后有真理。嘿，真理我讲比法律本身更加要紧的是真理，因为上帝本身嘛是真理。哦，这个真理就是包含着这个法律的应用、变化方面的。咱包括一寡即个算讲伊讲的一寡重要的一寡主权的一寡原则，比如讲，你爱讲公平甲正义，你即个法律内底爱讲公平正义，你毋是干呐守法律尔，你爱守法律背后的原则。哦，伊讲的讲法律第一原则就是公平甲正义，公平跟正义啦。哦，公平甲正义啦。哦，这是。上帝的本性，这是法律的本性，因为法律一定追求公平和正义，啊，无袂使叫做法律，因为法律一定公平和正义，因为这是上帝的本性，哦，所以咱的良心嘛，敢讲咱人爱公平和正义啊，哦，啊讲的，你得用公平正义的心态，甲你的这个事实饲好大，同款你管理国家嘛讲，迄拢叫做主权行为。迄叫做主权，因为迄是神来的啦，迄是神的本性。因为咱人吼是照神来做，甲你设计，但是咱人会违反上帝，会违反家己的良心去做代志，为着家己的私人的利益。所以，唔是讲主权的代志，你拢唔知道，是中华民国不爱甲你讲，伊不爱甲你讲好清楚。啊，我甲这个代志甲你讲好清楚。啊，这册内底拢有写，圣经内底有写，啊，所以即搭拢爱解经，爱解予恁听，这名伫咧倒位来？哦，这拢两千年啊，这名拢用两千年啊，咱台湾人拢唔知啊。哦，这是法律的原则，一定讲公平甲正义。第二讲到啥物？讲到上帝啥物？迄个位分，哦，就是真理的位分，伊是啥物名呢？伊是良善甲圣洁。啥物是良善呢？敢若讲吼，咱一条法律。咱也无规定讲，比如讲足简单，咱比如讲一个囡仔落咧狗仔内底，法律无甲咱规定讲，若落咧狗仔人，咱一定爱去甲救。敢有这条法律安尼规定诶？法律无安尼规定，因为法律足侪代志无法度甲咱规定。但是咱一旦看到人无小心落水诶时阵，咱若是讲爱第，咱若有办法，咱就跳咧甲救。哦，啊无就讲咱无，咱就袂晓游泳。哦，啊无我用一个漂浮物拼互伊，啊是讲看边有一支脚较长诶命，甲伊救起来。你知影意思无？这叫做良善，因为法律无规定讲你一定爱做这种行为。敢若讲，咱足远的所在吼，伫算讲着火车啊，即摆伫火烧啊，法律嘛无甲咱讲，咱一定爱报警察啦，啊是讲报消防队来救火，但是你主动就卡，你主动去卡电话讲较紧来救火，这嘛是良善的行为啊。你知影意思无？这个上帝，这个啥物？哦，伊个本位啊，啊个性格即个物件，
我当然这内底足深的啦吼，我今日主要要讲台湾的主管，我无甲你介绍我足深。我喺十二本册内面拢有去讲到这名，我希望你拢爱清楚，吼、哦。过来就讲到啥物，上帝本质，上帝本质生做啥物款的呢？伊是仁慈的，是怜悯的。你知哦，上帝是真好心啦，啊嘛真仁慈啦，嘛真慈悲啦。哦，这就是啥物？上帝本质。哦，我来讲哦，这个我拄啊讲的这些名啊，拢是上帝啥物本位、本性、甲本质的问题。这就是法律的源头，这就是法律的法理，这本身就是真理，你知影意思无？所以除了讲遵守法律以外，这个法律背后意义啥物名，都是真理。嘿，啊，这是新约，是耶稣基督讲，因为耶稣基督本身就是真理，嘿啦。所以耶稣来时，你甲看伊的行为，就是我拄啊讲的遮有啊，伊是良善，伊是圣洁，哦，啊，伊是公平，也是正义，哦，然后他也仁慈，也怜悯。所以你仔细看圣经新约，耶稣来做的行为，拢是我讲的遮个关键，哦，啊，这就是法律的背后意义伫倒。所以你都要有法律，啊，法律你要遵守法律，啊，你要遵守法律背后，知影你要了解这背后的什么名啊，伊的真理。所以你这个法律甲真理两个呐倒起来时，你对世间的代志，你都一定会了解，迄所以叫做法律，你知影意思无？所以本身法律本身就是主权，因为这个名是伫神来的啦。所以你若讲这个名，全世界拢知影，啊，有啥物拢知影？因为这是神下咱所有人类的心内底，这你无材料放弃。你永远都甲你定掉，所以这叫做主权，你知影意思无？这叫做 sovereignty， 所以 sovereignty 是伫个圣经内底定义，啊，咱台湾人拢无清楚，所以还佫甲你翻加一件，这个名在西方是属于吼中间的课程，它也不是特别难，属于那种中安尼啦，就是大家人拢爱学的，你若要做西方一流的人，你拢爱去学这个，结果。中华民国的教育系统拢无爱甲你教遮，所以你对遮足基本的代志你拢无清楚。你哦对这个啥问题，哦你对法律、你对真理你拢无清楚，模模糊糊啦。但是我若甲你讲，你就随听有。啥物款原因？你这是上帝下你心内底，你本来就有这个物件，你是无人甲你教。啊，我即摆翻你，佮甲你教一件，佮写册，安尼你就清楚啊。哦，这个物件不会很困难，爱有人甲你点，安尼就好。主要爱有人甲你点，我差不多月底之前就会写，规拢改好，我即摆搁咧改，哦，因为有一些前后我那落去讲，哦，啊，甲即个景点拢改好，临工要解决台湾的问题，爱按照一个原则来处理啦，你就是按照法律、按照真理来处理，所以唔即摆即个无用即个册，即个册要先写好，临工台湾的问题才有材料做解决，嘿，一定要用一个好。给较好方法，什么是上好方法？上帝方法是上好的，照主权来做是上好的，照法律来做是上好的，因为找无搁较好的啊。上好就是用上帝方法来处理安尼尔。哦，所以哎呦，各位了解，因为恁以后拢进步关，所以恁拢去拄到这个问题。所以我原则上我建议讲吼，恁拢爱去看，恁拢爱去了解，因为吼，咱就是要为着台湾。你若要为台湾好，你就爱用这个法律来处理以后台湾的问题。啊，无就大家搁底下乱，底下起凶杀，尽量卖有这种行为发生。所以我就是讲，恁拢爱去读，哦。好，安尼主权甲恁做一个介绍，上基本的介绍。啊，即卖就是要讲啥物？大日本帝国台湾，就是讲台湾主权的问题。安尼我咧讲，你就比较清楚。哦，这个代志一样，同样都是法理，拢是法律甲真理的问题。哦，啊，这种是解说方法安尼。我今日甲你解说这个名的这个原理，拢写在十二本册内底。你的十二本册，你若拢看有的时，你嘛我就教我安尼来做解说。啊，你嘛上无你听有，你都无一定讲你爱我讲，但是你爱听有人咧讲啥，你知影无？你爱听遐一流的人咧讲啥，伊吼今日咧讲啥物名？啊，我这十二本册就是要让你听遐一流的人咧讲啥。你都一定听有，你若读的了，你就听有啊。为什么？因西方的价值就是接受我讲的这一套，就是这十二本，就是这十二本内面讲的名行。哦，安尼你对哦，咱这个因
美国也是讲咱亚洲的局势，你就稍微有清楚。哦，啊，你对一寡上基本的法律的判断，你嘛会清楚。你上无听有讲人即卖伫做啥？你上无听有啦，你卖讲你连听你都唔知啊！你讲主权是啥物，你拢唔知。主权内面就讲法律、讲真理安尼啦，讲法律、讲真理，啊人讲天下父母心，讲安尼就听有，足简单甲你讲，但是无啊单纯啦，哦，无啊单纯，内面诶真复杂啦，哦，这嘛需要用学历来甲你解说，哦，啊写十二本册原因就伫咧遮，因为遮以后大家拢要想要了解，到底咱这个台湾甲中华民国发生啥物问题，这嘛爱用法律。嘛，爱用法律来解，爱用法律来解说呢。这内底就是足多的呢。哦，啊，你若这十二本册，你若头我来讲，台湾的问题，你上无，你拢有初步的了解啊，你就知影问题伫咧倒位啊。上无人人工美军甲日本咧处理台湾问题的时阵，你拢看有，啊，你嘛听有，你知影意思无？你上无爱看有爱听有，你不一定爱好做，但是你上无爱吼听有，啊，你爱看有，啊，你也要举手，安尼就好啊。你知影意思无？即你个工课，哦，啊无讲啊是，你一个月领二三十万要创啥？就是要叫你听有啊，要叫你看有，要叫你举手个啊，哦啊，即就是十二本册，就是要甲你教这啊，教讲你要哪判断是非啊，即、这个法律个标准伫个底啊，啊，即拢爱翻教，即中华民国无可能甲你教这，咱个教育系统无即个物项啦，哦啊，所以爱甲各位翻教，啊，我照西方个标准十二本拢写好啊，啊，我即摆等你改。哦，因为爱前后有爱相接，哦，你这读了了以后，你全部拢听有，啊，你拢看有，哦，好，啊，过来讲主权啦，吼、哦，台湾的主权，咱先讲吼、哦、大纲，咱大纲拢总有六个，吼、哦，啊，我这六个拢要讲，吼、哦，第一，1890年大日本帝国宪法，哦，这个你讲日本变来变做一个主权国家，甲伊的法律有关系，甲伊啥物法律有关系？甲伊个大日本帝国宪法有关的，因为你若日本是一个主权国家，你一定要有家己个法律啦。因为我讲个上帝本身就是法律啦。你日本的法律是啥？足简单嘞，伊个基本法、伊个宪法，就是大日本帝国宪法。好、哦，是1890年。啊，这个宪法伫日本实施落了以后，伊就变作一个国家法、国家法人。好、哦，啊，这是人讲个主权国家。啊，日本这种行为嘛，得到当时所有国家的承认，嘿，所以日本就迄个时变做主权国家，啊，伊个国家的名叫做大日本帝国政府，因为伊下面佫甲念吼一个日本国的政府，所以但是伊对我拢叫我叫做大日本帝国，因为伊有宪法，哦，伊有宪法，伊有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哦，啊，伊有法律，所以伊就有国家，你知影意思？所以你要去，你若要看讲。这个国家，这个所在是唔一个国家，还是一个政府？你爱看有法律无？你若看这个所在啊，有这个宪法，有基本法这个名，是原则上伊就是一个国家政府，因为伊有法律。嘿，伊上无法律啦。要有法律无简单呢，你知影意思无？迄是上帝给咱人的，咱人吼会晓甲变作法律，这上帝给咱的。所以你若要做一个国家的时，原则上拢有法律。你若没有法律吼，你若唔捌字，我讲你是一个部落。咱台湾较早为什么是部落？你知影？第一，咱的祖先啊拢唔捌字；第二，咱这边土地无法律，所以你就是部落。你知道？啊，部落也是叫我们征服的呢。你知意思无？你去看迄个北美印第安人部落，较早嘛拢唔捌字，嘛无法律，结果叫什么人家征服？叫遐欧美白人家征服，迄就是安尼啊。因为伊无法律啦、啊，对啊，伊就叫政府啊。啊，为什么伊也是叫政府？因为伊有法律啦、啊，伊无法律啦、啊，他没有法律，啊，伊嘛无义啊，伊就甲一只野兽共款啊，嘿啊，所以伊就安尼叫处理掉伊啊。啊，咱台湾嘛共个啊，咱台湾嘛叫你看，叫几个国家甲咱殖民，主要啥物关系？咱台湾岛头顶唔捌义，哦，佫兼无卫生，啊，佫兼无法律。咱的祖先咧，较早就先做安尼，咱无家己的文明啦，你知影意思无？咱没有文明，所以咱叫殖民，哦，这是主要的原因。啊，日本就先变做一个主权国家，啊，变做主权国家，就是爱有法律，爱实施宪法，这是国际法的规定。当初日本就是甲欧美列强学，因讲啊，安尼阮来实施宪法，
嘿，所以伊就较紧派伊藤博文啊，因遐个人较紧去找全世界迄个时有诶迄个，迄个时全世界现在差不多十分尔，伊就去找。哦，伊有去参考美国宪法，嘛有参考德国诶宪法，嘛有参考法国诶宪法。后尾第二即个第日本帝国天皇迄个时是明治天皇，后尾决议讲好，安尼咱用即个德意志帝国诶宪法。哦，所以咱诶第日本帝国宪法原则上甲即个德国学诶，嘿，甲德国学伊诶宪法诶。所以咱诶宪法，咱第日本帝国宪法足侪甲即个德国诶宪法稍有共。因为咱规个较早底下甲学的，哦，咱学来，咱嘛学欧美列强讲，咱嘛实施议会，咱嘛颁布家己的宪法，所以日本就先成为主权国家。哦，你也知道日本要来变做主权国家，就是大日本帝国宪法的实施，伫1890年。哦，然后第二个就讲，咱这个台湾叫这个啥，叫这个大清帝国的皇帝挂念哦，大日本帝国天皇重要的代志。哦，就是迄阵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你知影意思无？用按照条约取得，按照法律。哦，啊，咱台湾的归，咱台湾主要归属伫咧倒位？伫咧下关条约。哦，这个下关条约非常要紧，就是台湾即卖所有权定咧啥物人手头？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尔。哦，等下我甲你介绍，我针对那个要点哦，特别讲给你听。然后第三个，我讲大日本帝国天皇托管台湾，嘿，伊吼，甲咱台湾吼日本国托管，啊，即马佫交美国来托管，我要讲这个代志，嘿，应该是讲信托台湾啦吼，歹势，我来讲，这是叫做信托台湾，因为天皇敢若一个人尔，伊也无在甲你管，所以伊一定爱叫伊下伊下面的细汉甲伊管，爱叫啥物人甲伊管，叫日本国甲伊管。所以咱台湾吼，伫天皇摕到咱台湾时，咱就叫托管。迄个台湾总督府就是台湾总督，原则上它就是一个什么托管的政府。台湾总督府，你包括朝鲜嘛，甲设一个叫做朝鲜总督。啊，这个战后伫咧旧金山条约时阵，伊就叫日本国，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下面迄个日本国，你唔通去管台湾。啊，甚至吼朝鲜独立出，你知影意思无？哦，这是真要紧诶。哦，这个法律的解释爱非常的清楚。这个旧金山条约，哦，是叫日本国放弃台湾的托管权尔，但是台湾的所有权搁定咧啥物人手头？定咧大日本帝国天皇的手头。所以这点爱足清楚诶。所以下关条约，迄、那个旧金山条约啥物人签的？是下骹迄个日本国签。大日本帝国天皇到今日拢还未讲嘞，哦，他握有台湾的所有权，伊也无讲嘞，哎，因为伊今日把战败向占嘞，主要的原因啦，啊，即马拢交美国总统因来处理啦，啊，美国总统会按照法律来处理啦，哦，因为伊大家拢国家法律，大家拢爱守法律，所以你包括美国总统对处理台湾，伊嘛按照法律来处理的，你按照国际法、按照战争法这名来处理台湾。哦，所以你拢爱足清楚诶，人家是国家法，人是主权国家。你讲包括人美国嘛实施美国的宪法啦，所以伊嘛是国家法人，他也是主权国家，他们也要守自己的法律呀。伊嘛法律家己爱守咧，哦，所以你要清楚这点。哦，啊，咱台湾的所有权都伫咧下关条约，所以咱即摆台湾归有虾米人，归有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哦，这是非常要台湾是日属，是哪一个日属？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哎，这按照条约，按照哪个条约？下关条约讲，哦，那第三个就是讲这个大日本帝国台湾信托台湾的代志，这个台湾总督府，这个、我之前我都讲过啊，我今日佫甲你点一个尔，啊，我没有讲很深啊，我稍微甲你点一个。啊，过来第四个就是讲这个1945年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实施，哦，宪法嘛，伫有台湾实施哦。哦，这非常的要紧哦，哈，就是讲咱变做大日本帝国天皇的臣民啦，日本臣民啦，日本臣民啦，啊，因为咱是日本臣民，所以咱就适用大日本帝国宪法给咱保护，哦，所以咱台湾的所有权甲主权拢在咧大日本帝国天皇手头，哦，因为这是法律规定的，哦，法律规定的，
然后第五个咱讲大日本帝国天皇甲台湾的关系，就是伊是啥物？咱台湾的主权的保护者。哦，所以就讲到台湾主权的问题。嘿，今日要甲你讲个上，即摆台湾的主权的状况到底是安怎？因为咱搁卡着天皇剑拔的问题。哦，啊，即摆台湾的主权，我等下去讲。哦，即摆伫咧美国总统的手头，甲伫咧日本国的手头，伊毛义务敢放，伊毛义务敢放啦。哦，你包括咱台湾国籍，哦，甲财产的处理的问题，你包括咱政府的势力，即拢爱日本国甲美国总统敢放。我等下去讲到遮。这种是法律规定的，哦，我讲的拢法律，哦，是法律规定的，哦，然后第六个讲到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它是国家法，是公产，咱不是私产，哦，咱爱行公哦，行政咱是公的哦，啊，你若是公产，咱就讲过啊，拢爱按照法律来处理，你不用讲我今日讲台湾哦，我今日天皇想要安怎就要干安怎，唔使，未使安尼，迄有法律的，因为你是主权国家。所以你要修法律，所以你若要处理台湾天皇，嘛要处理台湾，伊嘛是要按照法律甲你处理。迄毋是较早，你嘛，所以我甲讲，因为你受中国人诶，食中国人嘴烂伤济啊，伊拢一寡土霸王、土皇帝，迄、那个吼、哦，迄、那个一寡名啊，拢登喺你头壳内底，所以你就想讲，哦，我皇帝就会使为所欲为。好，今日恁查某囝，对无？变我诶，迄种抢诶啊！你吼，这片土地你咪看了，我这个皇帝看就够系我诶，迄拢是强盗，迄毋是主权者。但是吼，你看中国人拢甲咱教遮诶，教我啦皇帝，我啦看着拢我诶。好，你查某人看着教伊着你咪，这片土地看着我诶，规片拢我诶，啊无你着人头落地，爱、啊、就是用抢诶啊，伊迄毋是主权者，迄是大强盗。但是伊拢甲咱教这种思想，所以中国人就是拢一批土匪，土匪啊种就是安尼，拢甲你教遐不三不四的，下你头壳内底，迄拢是无正常，慢慢你放火烧掉，迄拢用抢的。所以人讲中国人拢强盗国家用抢的，所以因个国家拢无正常，为啥拢祖国的用抢的，直接抢来抢过去。啊，你若用抢的，你都唔是主权国家，因为无法律的嘛。你咪今看教用抢的啊。现在是主管国家，现在是国家法的，因为现在有法律，所以中国是一个部落呢。你知影意思无？我唱的啊，甲遐印第安人拢共，嘛是拢看到我教伊用唱的啊，查某人我看教伊用唱的啊。这边土地你咪教伊用唱的，就是安尼啊，怕赢的人个啊，迄就是部落，知无？所以因中国甲今下阿哥真正阁很像部落，我甲你讲，所以伊文化最近足低，因为因无主管。因无法律，因无真理，所以你看中国人做傲慢的有无？敢那土匪啊共款，迄就是啊，哎呀，迄就是一个部落啊，迄就叫用征服，然后被消灭掉，迄就是安尼。哦，所以啊，各位讲个清楚，所以台湾是属于大日本帝国这个国家，还是一个公产？你若是公产，你就要照法律。哦，啊，甲你讲个清楚，唔是私产啊，咱唔是天皇的私产啊，是讲天皇要处理台湾，啊，拢要照法律啦、啊。我等下讲，才甲你讲个详细。哦，恁一寡概念需要把它厘清啦。哦，你记得你卖甲中国人爱讨，佮炸来咱家，因遐拢遐名拢袂用诶。哦，好，咱先讲1890年大日本帝国宪法。哦，因为日本爱形成为主管国家，而、啊、且大日本帝国宪法是啥物形式？是1890年的11月29日实施。哦，啊，内面敢若讲两条较要紧诶。以这个大日本帝国宪法的第一条甲第二条上要紧的，第一条讲的就是大日本帝国由万世一系之天皇统治，有无？一个尔。哦，因为天皇一定干他一个，他不会有第二个天皇。哦，啊，所以你要记得，大日本帝国都是天皇一个，只有一个天皇。啊，由万世一系之天皇统治之，哦，然后这宪法一定讲。哦，就是干那一个尔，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来统治大日本帝国，所以大日本帝国干那一个尔哦，就是天皇。哦，啊，伊是皇帝，哦，按照位分甲你讲，伊是皇帝，按照法律规定是皇帝。哦，然后第二条讲皇位有无？这就是皇帝啊，就是皇帝啊，皇位啊。
依皇室典范之规定，由天皇之男子孙继承之。有啊，哈、哦，由天皇的孙，由查甫的啦，哦，来给他继承。哦，所以有皇室典范，所以那天皇的继位跟退位这些问题，都按照皇室典范来处理。啊，这是什么？这是大日本帝国宪法的规定。哦，因为咱是有皇帝，哦，咱日本这边是有皇帝，所以你也记哦，所以日本跟台湾是有皇帝制度的主权国家嘛，所以咱嘛是有法律的啊，咱不是无法律啦、啊。哦，啊，这个当然，咱跟美国伊是无共，因为因吼是民主共和，他们没有皇帝，但是咱日本台湾这边无共款，咱有皇帝，所以咱这两头讲的名小可无共款。所以你若甲美国迄套规个搬来解释咱台湾的国际地位的开花，为虾米？因为你爱记你有皇帝，你有皇帝，所以你解释台湾的国际地位，你爱记，你爱甲天皇下你的心啦。因为咱按照法律，咱有大日本帝国天皇，啊，你是日本臣民。你若即搭徛无掉，你就解释台湾的国际地位开花，绝对开花。因为你甲美国迄套拢搬来咱台湾，你就解释未通啊。因为台湾有皇帝制度。嘿，啊！你要改这个日本天皇制度是无可能的，人无要让你改啦。哦，我话较白，你若有材料，你去改大日本天皇，人无要让你改啦。你知影意思无？哦，因为这人日本有两千年的这个什么历史、甲伊的传统，人无可能让你改这个啦。嘿啦，哦，所以你足清楚的啦哦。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一个，啊，今仔台湾哦，就是你会记得哦，要解释台湾的国际地位，咱台湾有大日本帝国。天皇，这个皇帝，他是皇帝，所以咱的制度跟美国营销啊无同款，但是法律的原则拢同的，拢爱修法律。所以今日大日本帝国宪法甲你讲安尼就是安尼，伊就甲你讲啊足清楚的，有无？大日本帝国由万世一系之天皇统治住，就一定甲你讲啊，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一个，这是法律规定的。啊，你较单纯的，你就讲啊，安尼就是天皇。哦，安尼你会更加单纯啦，较袂伫遐花啦。你会想讲大日本帝国，哦，安尼我一定爱几啊亿人，哦，我这政府的公务人员爱几啊百万，我讲迄种你家己想的，你啥意思无？迄你家己想的啦。实际上，你按法律的规定，就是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一个。嘿啊，这法律写的啊，我按法律甲你讲，所以你也较单纯的啊。法律若写一就是一，写二就是二，你不要乱想。哦，你莫自己只要画，人讲的。画蛇添足，家己都底下加遐有诶无？你像中国人迄几个拢天马行空，都一条法律写咧，伊就搁甲你加遐有诶无？啊，法律来甲你讲，伊就是伊，迄就是中国人喜欢迷乱诶教育，喜欢乱七八糟教育，拢家己底下想遐有诶无？哦，家己去遐导出来。诶，人讲哦，人讲一个囝就生一个囝，你知影意思无？迄就是中国人，所以毋通去学因，你也较单纯诶，法律来写伊就是伊。嘿，伊若写大日本帝国由万世一系之天皇统治之，安尼就是，安尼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一个。哦，你要较单纯嘞，你看法律爱直白，爱直，你知影意思无？哦，你一看你就知影哦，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啊，天皇依皇室典范之规定，由天皇之男子孙继承之，安尼可能写就清楚了。哦，这样子就非常的清楚了。所以哦，你看咱日本甲台湾是有皇帝制度啊，啥物主管国家法律。哦，即我讲哦，所以你咧解释《旧金山条约》时，伊讲的是下面迄个日本国放弃，人家大日本帝国天皇都没有讲诶，啊，佫伊个咧呢？哦，啊，这就是咱即摆台湾人伫乱的所在，伊唔知咱吼台湾的主权上面有皇帝，咱有皇帝，这普遍上台湾人99%的人都唔知啦。你若讲像李登辉。哦，即要100岁老人，因都知，啊是讲郝柏村伊嘛知，因拢讲恁只黄敏，人伊足清楚个啊，郝柏村很清楚呢，李登辉也很清楚呢，因遐老人因为啥物，因捌经历过大日本帝国迄个时代啊，所以因知影，照因个目睭因捌看过啊，所以因知影，啊伊嘛知有黄敏，伊嘛知是陈敏，人李登辉老先生伊家己讲，啊我较早就日本人啊。人伊家己亲嘴嘛讲啊，你为啥物唔，你为啥物相信？嘿吼，咱今日讲今日台湾变作拢袂清楚是，蒋介石的中华民国过来咱台湾才产生这个问题。
我前面就讲过啊。哦，但是伊个是非法的，伊个行为拢非法的啦，非法的，所以人家国际上不会承认中华民国台湾这种东西啊。伊是一个错误啦，哦，简单来甲你讲啦吼。所以咱台湾，你会记吼，咱有皇帝制度的主权国家法人。哦，所以讲的，你若要看咱的制度，你嘛要照法律来。法律若甲你讲，安尼就是安尼，啊，你卖乌白相，哦，爱较单纯的，啊，较正经的，安尼你看你就知影啥物事。好啊，过来讲到臣民有无？日本臣民有无？日本臣民，哦，按照法，依法律之规定，啊，日本臣民按照法律命令所定之资格，均得充任。这个文武官吏及就其他公务，哦，所以你这嘛爱请注意，咱臣民嘛，哦啊，这个大日本帝国就是天皇一个嘛，啊你有皇帝，啊你嘛有臣民，哦安尼就对啊，哦啊你的国籍就出来，你就是日本臣民，因为你要按照法律，哦比较简单的，咱就实施宪法，啊咱宪法的国籍叫做日本臣民，哦那你就会很清楚啊，咱的国籍是臣民，哦。好啊，讲下关条约，这下关条约里底就讲啊，足清楚的有啊，中国将管理下开地方之权利，哦，将该地方所有堡垒、军器、工厂及一切属公物件永远让与日本，有啊，因万年而日本，哦，这台湾全岛及所有附属岛屿，有啊，啊，包括澎湖，所以台湾跟澎湖就下关条约，这个中国永远让予日本，哦，不管如何，人都照法律，哦，所以咱大日本帝国天皇摕到咱台湾是按照下关条约这个法律去取得的，哦，因为这是国家法人的概念，国家法人，哦，你若要摕到台湾，你嘛按照法律，你若要摕到台湾的这个所有权甲管理权共的，你嘛按照法律，啊，人下关条约就是一定讲永远让予日本。写得很清楚的啊，所以咱甲中国残波高水无流啊呢，你知意思无？法律上啦，哦，你著摕这张我看，伊来人讲底下不依，你著摕这张我看，人讲永远让于日本，安尼就好啊，对无？啊，这有效的啊，这人皇帝签的，你迄时对无？人1895年就签，你迄时中华民国甲中华人民共和国拢还袂出世的啊。你是1912年才有的啊，人家1895年就签啊呢，拜托的，安怎都跟你无关呢？你知道意思无？哦，所以人家写得很清楚啦，永远让予日本的，你要看清清楚楚啊。啊，这什么人签的呢？哦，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甲大日本帝国，哇，大皇帝陛下，就是咱这边是这什么？大日本帝国宪法上面写的大日本帝国，哇，天皇统治之。有无？拢讲的嘛，大日本帝国有无？大皇帝陛下有无？所以是牛吼，带一个日本，你嘛讲个清楚。是牛啊，大日本帝国天皇。因为那些人家足清楚的是皇帝对皇帝，那是大清帝国大皇帝陛下，甲大日本帝国大皇帝陛下，那是这个皇帝甲皇帝的交挂。所以咱台湾的所有权，这清清楚楚，第一啥物人手头？哦，第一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人的手头，啊，咱属于公产，我等下讲公产，咱不是输的啊，咱不是讲天皇私人拥有，迄不是啊，迄个两件代志，你要做清楚，那是公产，因为咱是按照法律取得。啊，你若大日本帝国宪法是吼，是一个法律，啊，伊嘛是属于公的，伊属于日本人，所以日本人的大日本帝国宪法啦，所以这是属于公的啊，这属于公法公法啊。啊！你若伫咧公法之下，下面的财产都属于公产，你知影意思无？即按照法律规定的都是公产。所以咱讲，因为咱是台湾按照下关条约大日本帝国取得的公产，所以因为是按照法律，所以是公产。所以你记吼，台湾属于公产，你伫下关条约你就看得出来，因为伊是交予大日本帝国，他不是交给。那个牧人天皇，因为牧人天皇就是什么意思啊？就是那个明治天皇，明治天皇，哦，他的名字叫牧人，
他不是交给牧人个人，他是交给大日本帝国。你看到吗？因为这法律规定的就是大日本帝国，你知道意思不？法律规定的叫做大日本帝国，他是一个法人，他是个法人位阶，因为他法律规定的啦，所以他就是法人。哦，啊那迄个从迄个时阵呢，皇帝伫1890年迄个时阵是牧人，牧人就是咱即马讲的即个明治天皇，迄是讲伊私人啦，私人伊就讲话叫做牧人，牧人你知影无？你家己去看迄个时阵，迄个明治天皇伊的名叫做牧人，哦，干那咱即个昭和天皇叫做裕仁，迄种讲代表伊的个人的名，因为。咱日本的皇帝敢有名无姓，哦啊，所以咱那时明治天皇伊的名吼、哦、叫做牧人，啊那昭和天皇叫做裕仁，嘿，啊那迄、那个咱的前一任的天皇叫做明仁，哦，啊咱即马即个天皇叫做德仁，哦，他们都是仁字辈，哦，你也看到仁，哦，这就是属于天皇的小名。伊个迄个伊个名啦，哦，即伊个名。啊，若讲到即个华人，哦，伊就叫做大日本帝国。敢若讲足简单嘞，你甲看张忠谋就好啊，哦，你若讲是属于张忠谋的财产，他就会写咧讲，即个财产属于张忠谋所有。啊，你若讲属于即间公司的公产，伊就写做台积电董事长。你知道意思吗、哦、台积电比如说咱齁就简单比如说咱齁现在这个以现在台积电在那里在那个在咱台南科学园区有以上有一个厂房在那边啊他就写说这个在台南那个台积电的厂房属于台积电董事长所有的他的董事会所有的哦，伊个即个当属的财产，哦，然后他就不是写张忠谋的，伊个现在是属于台积电董事会的那个财产，你知道意思不？因为他是个华人，因为台积电是华人，那张忠谋是个人，然后他个人去当这个董事长，去当台积电的董事长，所以你要分得清楚，到底属于张忠谋私人的财产。还是属于台积电的工厂，你都要讲个清楚，到底属于什么人的？迄无同款的，哎，属于张忠谋，跟属于台积电那是不一样的东西耶，你要把它搞清楚。一个是工厂，哦，那个属于台积电的叫做工厂，你知道意思吗？啊，那属于张忠谋，那叫做私厂。哦，我讲这个概念你就听哦，讲的，你若属于大日本帝国，就属于工厂；啊，你若属于这个牧人呢，还是属于德人呢？它、啊、是属于裕仁的，或者说是属于私产，所以你要把它分清楚，到底属于谁的，属于公法人还是属于个人的私有财产，这也是一个很简单的概念而已、哦、这我公司我说你听你就听、哦、原来我们大日本帝国有公产也有私产、啊、跟台积电张忠谋我说的这个案例你就听，所以你看、哦、我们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啊、属于工厂，那工厂就要法办，按照法律来处理。哦，安尼甲你讲，你就清楚啊。所以，咱台湾虽大日本帝国，咱嘛要按照法律来处理咱这个问题。咱最好按照法律，好、哦、法律来处理这些问题。哦，所以你都要清楚哈、哦，咱台湾你也无方便啊。所以哈、哦，那你来看清楚啊、哦，这是不是大日本帝国大皇帝？所以是高一啊，高。我问你啊，他上面有写牧人，还是写裕人，还是写德人嘛？伊拢无啊，伊是写啥物？伊是写大日本帝国，好、哦、有无？啊，这个大日本帝国由万世一系之天王统治，所以咱台湾属于什么产？属于私产还是公产？你若看这条，你就看咱属于公产，为啥物？因为咱是伫个宪法之下，你想啊，咱是属于法律。所以咱属于大日本帝国台湾就这样子，有无？哦，所以咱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啊，所以咱台湾咱的专名叫啥啊？大日本帝国台湾，大日本帝国台湾才完全解释咱台湾日俗的地位，
所以咱台湾叫做大日本帝国台湾啦，啊，那种无人跟你争，台湾哦，台湾你就不会模糊的，因为这是法律规定的啦，法律拢在遮啦，所以咱属于公，咱是属于大日本帝国宪法之下的公产，公产，那你就要法办，你要记得公产就要法办，你要按照法律来处理，因为它是国家法的，哦，这里面有上帝的意思，所以你另外修法律。这种伫个西方来的标准，我今仔阁甲你讲一遍。哇、啊，你就清楚哦，咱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咱属于公产，那公产就要法办，来叫法律来处理，哦，安尼你就明白，你就记得我今天跟你讲的。哦，所以咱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伫个下关条约一定写啊足清楚的呀。哦，你也好啊去看这份文件。哦，那不是私产哦，那不是属于牧人哦。他不是属于裕人啦，不是属于德人，我唔是哦，就是大日本帝国，所以伊是属于公的部分啦，因为伊是宪法规定的啊，哦，大日本帝国啊。好，那再来我就甲你讲过吼，因为大日本帝国天皇干他一个尔，伊根本都无可能来管理台湾，按照实际来讲，他一个人他没有办法来处理台湾的政务，所以伊会叫啥物人来处理，会叫伊细汉的，伊的细汉啥物，日本国首相。嘿，所以伊就叫日本国历任的首相，拢会派总督来托管台湾，拢会来托管。所以天皇原则上拢会伫日本国内底经济的将领来管理咱台湾，所以迄叫做托管，就是足简单俩吼。大日本帝国天皇指派日本国的官员来管理台湾，所以迄叫做托管，因为天皇一个人伊无可能管理台湾，啊伊爱叫一个国家来管，啥物人？叫日本国来管，哦，所以咱咧选台湾就交日本国咧托管啦，哦，那你托管你知影意思无？但是托管的所有权搁虾米人诶？大日本帝国天皇，啊，日本国是托管尔，哦，托管而已。啊，咱战后因为天皇战败了以后，这个祥符文书甲一般命令帝号叫美方代表蒋介石来托管台湾，伊嘛来托管台湾，所以蒋介石伊家己讲，我吼是托管台湾。因为台湾国啥物人诶，大日本帝国天皇，只是讲伊即个托管权伫原住伫日本国即马交蒋介石、蒋开学，过来后尾你知影蒋介石死啊，吼、哦、才交台湾关系法、台湾管理法，所以即马讲诶吼，美国总统甲国会嘛搁咧托管台湾，即按照法律讲诶，但是实际上托管权是先交美国总统，但是美国总统因迄边诶法律家己讲是美国总统甲国会。共同来托管台湾，所以你嘛是要按照美国伊迄边法律的规定，因为咱惊去用占领啊。人美国迄边的台湾官员，人就是讲规定讲，美国总统甲国会共同托管台湾。哦，所以我按法律甲你讲，伊嘛是先做安尼。但是按实际上来讲，是美国总统有决定权。啥物款原因？因为台湾国咧占领，所以咱台湾吼就会有两个法律。第一个，你要适用占领法，你属于美国总统这边、国防部这边、军事政府这边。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属于托管法，托管这边，当然托管这边美国总统也有权利，但是伊的法律家己规定讲，国会也有监督的权利，监督，包括家己立法律啊，帮你台湾人写法。你看咱的台湾旅行法，什么人帮咱写的是这个美国的国会帮咱写，所以伊为什么讲台湾官员家己写？什么官员？因为这个托管权本来伫个总统手头，即马佫加一个国会，安尼国会同帮你写法律，你知道？帮助你台湾也变做一个正常的一个国家政府安尼。哦，这就是伊用这个美国总统甲国会共同来托管的原因。哦，啊，这是按照美国迄边法律甲你讲，啊，主要啥物？台湾管的较规定，为啥物？所以我讲哦，你若要了解台湾的国际地位，你拢要去看法律，因为咱拢是国家法。你包括咱日本这边，拢国家法律拢一定守法律，美国那边嘛讲，伊嘛爱守法律，所以你两边的法律你拢爱看，你日本的法律你爱看。哦，我日本这边的法律嘛真好赞嘞，因为咱这边有皇帝，啊，美国那边法律你嘛爱看，因为伊是民主共和，伊无皇帝，伊是以人民为主的。但是我甲你讲，你即马台湾就足歹做个呀，你著两边的法律你拢爱看，你爱看倒位去冲着，你知影意思无？你非常注意迄个所在个，所以。台湾的国际地位足歹解释，啥物原因？因为伊有日本的皇帝制度，甲美国那边的民主共和制度内底有一寡无共款，伊会去冲着，伊会直接伫解释台湾国际地位的小肉链。
嘿，啊，你一般即摆大家拢读美国迄边嘅法律啦，啊，伊敢有了解日本这边嘅法律？伊无了解，尤其是大日本帝国天皇即块，差不多拢无了解。嘿，99%嘅美国嘅学者不了解台湾的国际地位，为什么？因为咱有皇帝，因为美国人很讨厌皇帝的啦，所以他们的脑袋当中就是没有皇帝，可是偏偏台湾就是有皇帝，所以你别听美国学者在黑白讲，他有当时讲的也不准，为什么？因没皇帝啦，所以你解释台湾所有权跟主权的问题就会出问题，为什么？因没皇帝，完蛋了。所以你若甲美国那边的法律拢搬来咱台湾，然后你解释台湾国际就会开花。哈佛的嘛无效，我袂甲你骗。哈佛大学咧解释台湾国际就伊嘛袂清楚，虾米关系？咱台湾的皇帝，咱有一个大日本帝国天皇，这个国家皇，全世界都敢若咱日本有甲英国有尔，都独独敢若咱有尔。所以你若要解释台湾的国际地位，等到英国来解释，英国的法律专家来解释，更加清楚。卖有美国的专家来解释，因不一定会清楚，因为他们没有皇帝，但是英国那边有皇帝，人家是那个邦联的制度，人家会比较清楚。啊，你若美国那边法律专家来讲，不一定会清楚啊，因为伊咧专门咧研究咱台湾这個、日本的国际地位专家，诶，美国专家才会清楚。不是美国所有法律专家都会清楚，很多他们都不清楚，因为我看你解释台湾国际地位时，有的都开花去。我知道说啊，这个是美国学者，因哦，他们不知道台湾有皇帝，普遍上的美国人我唔知影，啊台湾人嘛唔知影，所以你解释台湾国际地位都开花，为什么伊无甲天皇下去？咱有一个大日本帝国天皇，哦，这就要紧的呢。因为咱的所有权都掂咧大日本帝国天皇的手头，不是日本国啊。啊，迄、那个旧金山条约是下面迄个日本国签的啊。迄个托管者签的，就是这个日本国签的。咱大日本帝国天皇还无讲，还佫掂伊的手头。这就是台湾国际地位哦，扑朔迷离的地方，你杀无头。你知意无？这就是大家错乱的说法。所以我讲，这个旧金山条约的解释在这边就出问题。那个上面的大日本帝国跟下面的日本国，他分不清楚，他不知道大日本帝国就是只有一个人，一个他是一个人的法人，伊就跟他天皇会使坐大日本帝国尔，就跟他伊会使坐，因这法律规定的，啊咱有皇帝，所以咱的制度甲吼甲因美国制度无共款，伫遮差就差伫遮，啊咱有两部宪法，吼今摆又更麻烦。我们有大日本帝国的宪法，下面又给他念一个日本国的宪法，哦，这里面就很复杂的。所以你解释台湾的国际，你这样不无清楚，我来讲哦，你解释条约全部都开花，一个一个开花，我就看，我就等着看笑话，看你有没有把日本分清楚。你那日本的大日本帝国跟下面那个日本国，你分不清楚，你在解释台湾国际的，我都不爱听。你上面你想要，因为全部都是错的，开花，我就等着看笑话。我就看说你如果分不清楚，我就等着再看笑话而已，因为你一定解释错误的，尤其在解释旧金山条约日本放弃啊，我扣到了啦，你就这个心态啦，啊，日本放弃所以我扣到了啦，但是哪个日本？是下面这个小日本，你知道这个日本国放弃的，人家这大日本帝国天皇应该都还没讲，收入管教都要下关条约你看啊，对吧，人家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啊，对吧，这样解释不清楚就开花，所以我来讲哦，台湾国际地位的重点在哪里呢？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不是属于日本国，你若这里搞错，我跟你讲，你就等着看笑话，你就看一下，你就一个一个好准备给他笑了，你若说哦，听人你说哦，这个台湾属于日本的国际地位哦，这个旧金山条约让日本放弃的时候，我跟你说，你就等着看笑话，你就坐那给他笑，好，你就想讲啊，一定讲日本放弃的啦，所以我要台湾独立啦，你知影意思无？你就等着看笑话啦，我袂甲你骗啦。嘿啊，台湾哪有可能无人诶？你用卡头有想了，知影一零一无人诶嘛？你讲台湾上面一零一几啊百，一零一价值敢那四百？迄工诶不懂啥个高潮三百几，要甲四百？你讲一零一无人诶，四百伊无人诶，
你敢要相信？你绝对不相信的啊，对不？一定有人会啊，对不？一定是咧法人持有，还是讲他可能个一没有？我101我知道是法人，他知道是魏，他知道是魏应聪他们持有的，所以他是法人持有的。你讲伊个你无人个，那讲你咧笑，对不？啊，你若讲台湾无人个，那嘛唔相信啊。你若讲啊，即摆台湾无人个，你敢要信？无可能，一定有个啊！你就要较紧编国际文件来对。是哪一个国家法人去拿到台湾的所有权？你即马所有条约并并出来，就敢那下关条约，你就看出来啊。台湾税大日本帝国天皇，还法律写的啊。因为国家法你一定要有法律来解释台湾的国际地位，迄个下关条约，下关条约来写进之后，搞大日本帝国、大日本帝国。哦，你敢那看，你搁看大日本帝国宪法是天皇一个，所以即马。台湾所有权主权在咧天皇手头，你知意无？安尼就足简单个啊，这是咱的盲点啊。台湾即摆所有盲点都在这里，但是你若讲李登辉老先生也是即个啥，即个郝柏村人伊就足清楚，中国难民的郝柏村他就非常清楚，因为讲恁家拢黄民，恁家拢黄民，所以人足清楚个啊。你讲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这两个加加起来200回老人知影，他们很清楚啊。无你去问伊为虾米，伊捌亲目睭看过。咱只95%以上人拢唔捌看过，干那伊只老辈超过80岁以上的人才会知影一件代志，剩咧少年仔拢唔知影。啊，干那伊捌亲目睭经过大日本帝国时代，所以伊拢知影。啊，咱只少年辈拢唔捌看过，拢是听老辈讲安尼尔。啊，若带我是去看法律，啊，法律规定你有就有，无就无，哦，这就是法律的好处，吼、哦。好，啊，所以因为咱台湾拢属于台湾总统府咧托管的，托管，哦，因为天皇派伊个派日本国的人，伊嘛毋是派天皇的人，其实伊拢派日本国的人，啊来做咱台湾的总统，啊，这拢是啥物托管，吼、哦，啊了到蒋介石托管。啊，上后尾交哦，即个美国咧托管，即个台湾官员咧托管，哦，共诶。啊，即马交美国总统甲国会共同咧托管台湾，所以即个美国总统甲国会会帮咱台湾写法律。你看最近通过啥物台湾旅行法、台湾保证法对咱台湾法，你看拢美国总统甲国会帮咱通过，即就是托管。哦，你嘛爱清楚哦，这个非常重要哦。啊，我们从台湾总督府那个时代，就是天皇在托管。哎、欸，我应该讲，即搭是属于信，即搭属于信托啦。哦，伊就是迄个托管，我用专业名词，就是信托台湾。哦，伊个即个台湾交总统府来托管。哦，啊了以后讲诶，哦，美国总统甲国会伊嘛用即个台湾政府的信托架构讲诶，伊嘛吼，佮咱托管台湾，啊佮甲你占领。所以咱台湾即卖。上面的法律地位就有两个，第一个是占领，第二个是托管，哦，占领跟托管拢有，所以今麦美国总统甲国会拢帮咱台湾制度一寡法律有无？哦，这个名拢伫咧接下来，啊，伊甲你写你身份证后面，他就跟你讲你台湾的国际地位是长成什么样子。所以咱台湾以后的台湾政府就是啥物，写了后壁 USNG TCG， 哦，就是未来的台湾政府。哦，诶，代表的就是这两个，美国国民政府甲台湾民政府。好，啊，过来咱五十字宪法嘛，吼、哦，这1945年4月1日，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实施，所以咱台湾的国籍变成日本臣民哇，哦，这个哇，朝鲜甲台湾，哦，我统治哇，哦，啊，这个朝鲜及台湾著名帝国议会议员哇，庶民。国政参与而成名，哇，成名，好不好？所以让天皇足清楚的啊，所以让底下话，这改写你是成名啊，而成名，哦，恁这个朝鲜甲台湾拢我成名，啊，这就是诏书，哦，要战败之前赶紧改实施的，啊，无你台湾变作无主之地，人家哦，你也叫蒋介石用土，伊个土话甲你抢，所以天皇赶紧用法律甲你搞掉，你知道哦，台湾从殖民地就。变作大日本帝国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或、哦、是天皇较紧甲咱是死个啦。无咱台湾甲朝鲜的国际地位，人家会乱乱乱，我袂甲伊骗。即搭又搁起战争，所以天皇较紧用法律甲搞起来。
啊，那中国因迄边都无法度啊，因为迄属于咱的殖民地的无法度，迄战后拢放互因独立，过个因超无好拍国共内战啦。结果伊的问题，蒋介石的问题，佫走来日本台湾，咱就随小心着蒋介石这部屎，就是安尼啊。啊，这就台湾今麦咧灰所在，无咱台湾啊，所以大日本帝国台湾今日就没有那么多问题。咱的上无咱有一个主，咱有一个头。哦，咱就做清楚咱的地，咱袂伫规工伫遐乱乱乱、灰灰灰安尼啦吼。啊，所以你都要记得食的吼。咱这个朝鲜甲台湾即马拢成名，哦，啊，咱实施宪法，啊，咱有去参加帝国议会，啊，咱后尾派三个迄个贵族院的议员，然后五个众议院的议员，咱有去参加迄边的议会，拢总八，咱有去参加帝国议会，嘿，拢总八。所以这些法律流程都是合法的，哦，拢合法的，哦，阿毛雷走，啊，这是天皇要正牌之前，赶紧讲，或者赶紧搞掉，哦，不然今日台湾的国际地位我就歹讲啦，咱加在有这张，哦，这张记着咱，很重要啦吼，哦，这张就咱的真正救命符，你就这张甲摕出来，哦，甲下关条约甲摕出来，哦，你下关条约甲这个。大日本帝国宪法伫咱台湾是使用啊提出来，我甲讲伊啊一个一个拢点名。好啊，咱即摆讲啥物是主，什么是主权的定义啊？对，即个 sovereignty 的定义啊，哦啊，咱朴头已经讲啊，大日本帝国天皇与台湾的关系是主权的保护。即啊，我甲你讲啥物是主权？咱哦前面就讲过，开头我甲你讲叫天下北母心。啊，你为啥有北母心？因为神乎你个啊，你知影意思无？所以讲啊，恁即一男一女去。起吼做翁阿婆，阿甲囝生落，而且啊，即嘛有人讲姻缘天注定，阮就伫个遮。哦，啊，即嘛是上帝甲你办的。你讲啊，恁两个就适合办啊，所以上帝就互恁两个意啊，恁两个就做翁阿婆，就是安尼。哦，迄叫做姻缘天注定啊。哦，讲诶，哦，你若讲姻缘天注定这个即代代志，你规个拢了解时，你嘛知影讲主权这个名啊，嘛是讲是，迄嘛是注定诶。你知影？敢若讲。啥物人要来甲咱保护？迄嘛人讲诶，天注定诶啦。人后尾就是天上帝就派大日本帝国天皇来甲咱保护，你知影意思无？因为后尾甲咱实施法律，所以即个神诶意思，神诶意思就叫天皇来保护咱台湾人，你知影意思无？啊，这是法律规定诶，吼、哦，你嘛无在了相片，因为这法律规定诶，你知影无？吼、哦，敢若讲你诶爸母，你袂用家己选共诶，你诶国家你嘛袂用家己选，因为你生了你就是啊。生了你就生在迄国家内，等于我着美国人，为虾米我唔知道？我着生了伫咧遮，哎嘛天注定啊，就甲你生遐。哦，你若好运，你着生做美国人；啊，你若较歹运，你着一寡阿萨布列国家生遐。啊，你若较衰，生在叙利亚，即摆咧战争安尼，还是生在伊拉克，啊，生在阿富汗拢做衰小，啊，无法度，哎嘛注定啊，对吧？所以一个人要生做虾米国家，这毋是你用决定的，天注定啦。哦，啊，你生了你着是日本人，你着做日本人吧。啊！你若改法律，改规定，你台湾人你就做台湾人；啊，若美国人，你就好好做美国人；你就中国人，你好好做中国人。你莫去做，我讲，你若法律今仔规定，你中国人，你就好好去做你中国人。你莫讲我要做中国人嘛，要做美国人嘛，要做台湾人，即摆就即种人，我袂甲你骗。嘿，两面三刀，伊就逐项拢要做。伊若看啥物有利，伊就要做啥物人。哦，今仔美国有利，我做美国人。哦，今仔做台湾人有利，我做台湾人。哦，我明仔载即个做中国人有利，我来做中国人。这叫做两面三刀，这就敢台湾才有诶，所以咱台湾就畸形诶，就是安尼。还叫做政治链，你完全伫咧遮，因为咱台湾基本上做三种人，有诶人摕美国证，对无？啊，伫住咧台湾讲伊台湾人，啊，过中国讲啊我中国人，即摆就是真正全世界内底就这三种人都即个咱台湾，好，搁一面，人讲诶两面三刀啦，好，去甲对讲诶话拢无共款，好，啊，拢伫遐四界样骗。这样骗钱，这就是台湾人，所以台湾基本拢诈骗集团，只有一个中华民国，一个足无正常。所以人美国才讲咱家这个政治链率啊，政治链率是安尼。你的主权，你的国家所有定位，按照法律都不清楚。嘿啊，所以你就变成政治链率管理者。好啊，主管是啥物呢？就是保护者。啊，保护者有责任义务按照法律方列举法律。因为上帝本身就是主管，就是法律，保护及管理法定区域内的人民、土地及一切附属财产。哦，所以你主管者你就去清楚啊，保护者，
伊要甲你保护，伊毋是甲你抢哦，伊是要甲你保护，你听哦，敢若讲神共诶，伊嘛咧保护咱人民，但是神敢有甲咱抢，敢会甲咱抢物件？袂啊，神就是神，神也看袂着啊。神敢会甲你抢物件？你有你敢有看到一个神甲你抢物件诶无？无啊，迄无形诶无可能甲你抢你诶财产啊，伊无可能抢你诶啦。你知影意思无？伊无会甲你用抢诶，啊伊是咧甲你保护啦。你知影意思无？迄是一个。思想是一个意志，是一个精神，是一个灵啦。所以伊用迄个名，你家己保护啦。人讲天下父母心，哪有这个名？哎，你若去爱恁囝，你若无爱，你若讲阿些，你若无爱去爱别人个查某囝，你一定先爱你个囝。你感觉足奇怪啦，安尼歹势神规定诶。伊家己规定讲，这恁某啊，这就是恁囝，所以你爱，就是安尼啊。所以这嘛神规定诶啊，共诶啊，你国家嘛共诶啊。哦，敢若讲天皇迄个义务甲保护，原因是啥物？伊嘛是共个，因为伊就是保护者，因为神甲规定讲，你按照法律，你爱保护台湾，你知影意思无？哦，即个足清楚呀！吼、哦，所以主权的定义就是保护者，甲神共款，伊是即个代理神来保护咱这人世间遮个人民啦、啊，土地甲遮台上面的一寡伊个财产啊。哦、所以你若主权，你若了解就是神，啊神就是，你知影，伊有一个法律，哦啊，大家做做就按照这个法律，啊共同来保护一片土地，安尼吼，拢要叫做主权。所以你若要看主权，就简单，你看迄个国家有宪法，还是有没有基本法，哦，还是有类似像宪法跟跟基本法的法律，那个广义上都可以叫做主权。那我再叫做啊，这是有主权的，这个国家的法律有这个宪法，有基本法的国家，原则上都可以定义说，伊是一个国家。哦，因为这法律规定的，哦，因为法律规定的就是这样子。哦，啊，你就清楚什么是主权，你看宪法就好啊。有宪法，有基本法，原则上那个就是有主权。因为他有法律在保护，有法律在保护，安尼吼，伊就是有主权，吼、哦。所以你若讲到法律，你若讲到主权，一定甲法律无在了分开，因为上帝本身是法律，伊是法律，伊是真理。所以你若讲到主权，就一定讲到法律，讲到真理。哦、啊，这拢写咧圣经内底啦吼。所以你嘛是爱读圣经，你后尾爱看十二本那里面的解释，啊，你才会清楚啥物是主权。你内面拢甲你定义啊啦，伊拢当定义好啊啦，吼、哦。过来，第二项讲的主权定义是用法律及真理保护管理该地人民土地及一切附属财产。哦，这个是前面讲的哦。所以你要记哦，你若讲到主权，一定讲到法律甲真理，啊叫做法律。啊，你要看法律就简单，你看宪法甲基本法，迄就是内面的法律，免啊保护一片土地上面的法律。所以你若凭全世界宪法，你只要甲宪规拢共款哦，基本法一样哦。他都一定说要保护这里的人民的人权，包括他的财产，包括他的生命，有无？伊拢讲要保护、要管理，有无？你家己去看宪法基本法，拢一定写这样物，因为这是神甲咱讲的，这就是伊的主权。啊，伊下吼，咱只所有人的心内，所以你自然就会去写这个法律，因为这神规定的啦。这圣经内底嘛安尼写，还叫做主权 （sovereignty）。人讲天地父母心，你就听有，因为这神。神吼、哦，本来都安个设，本来都安个设定。啊，原则上你若是一个正常的人，你拢会知影我今日甲你讲，你就知道哦，这就是神的意思。哦，原来迄就是神。啊，我十二本册内面拢去讲到这样名。哦，讲啥物是主管，啊，用法律的方式甲你定啊足清楚的。这人较早拢有讲过，但是中华民国就是歹甲你教这，所以你无了解这。啊，我有去学，我足清楚的。我甲你讲，迄是主管，迄是法律，我甲你讲。我可以直接明的跟你讲，你知道那个是对的，那个是错的。我因为我现在的分拢非常的清楚啦。我就讲啊，这个是有主权的，这个是无。哎，所以你嘛是爱去读圣经啊。你吼，才会去了解什么是主权。啊，那主权讲一个台湾人家听，叫天下父母心。你好好去想啊，你好去想讲哪有这个名？你若想有，原则上圣经内底讲的名，你嘛差不多拢波波拢会知影。啊嘛，无讲你偌困难呐、啊。主管这个人无讲偌困难，迄拢下伫你的心内啦。哦，你若心内要了解你心内讲的话，你要去读圣经。
哦，啊，你也去改经，啊，我拢甲恁改好啊，你就照安尼读，你就最清楚诶。十二本，迄拢台湾人欠，我袂爱，拢咱台湾人欠。主权是由圣经定义，上帝神就是终极主权者，仰靠神的律法及真理，法理的就是主权者。主权是代理上帝神保护苍生的意思，就是天下父母心啦，要保护恁这些人。啊，所以用一个法律，用一套方法，哦，啊，大家拢来遵守这个法律，大家互相保护家己安尼。我甲你保护，你嘛甲我保护，大家遵守法律来保护，保护咱彼此。安尼，迄就是啥物？迄就是主权国家，迄叫做沙文体。哦，啊，伊内面一定有讲法律，哦，啊，一定讲真理。因为这圣经的定义，所以主权甲宪法这个名是伫个美国的边来，什么款原因？因是基督教国家，啊，因才有这个名啊。你知影意思无？才有宪法。哦，所以宪法这个名是伫个基督教伫个圣经一本册来的，这神留咱的这个法律甲真理啦，拢伫个这本册内底有发展出来。你知影意思无？啊，这台湾人普遍上拢唔知影，所以唔知国家拢会甲你反感。啊，拢甲你写好啊！我十二本册拢经拢改好啊！我即摆我等你改，哦，我建议恁爱吼想办法啦吼，想办法。你若要今日从我遮尔啊清楚，你上好嘛是爱读。嘿，啊，遮个物件拢我亲身家己去摸过，我拢吼照西方个图安尼一点啊落去写甲补去。十二本册我拢写，我开三年个话呢，我拢无出去佚佗，我拢无做啥，我就是我脑心思就是这。十二本甲演讲，哎，因为神甲讲我爱做，啊，我都爱做，我都叫人定着啊，我嘛唔知道我今日安尼啊。你真的我很愿意吗？我都叫人讲定着啊，啊，定着你无做，我袂使你，因为你对神无在了解，伊都叫你做啊，啊，伊叫你做，你都会晓做。敢若讲查某人拢唔捌将来一个少女唔捌生过囡啊，啊，时间你也叫伊做，伊就做啊，伊就甲囡仔生出来啊。你甲看耶稣的出世就是安尼啊，伊叫玛利亚你爱生啊，对吧？啊，伊就互伊生啊，就是安尼啊。啊，有个人就是安尼啊，啊，有你就去敬着，我都爱做啊。哦，啊，这神留咱的啦。这个名拢我来讲哦，这个名拢有下改，即摆拢伫个圣经内底。迄拢较早人留咱的，一堆咱即摆哦，所以咱即摆人足幸福的。你若要找吼，你讲这个法律甲真理吼，即马咱的电脑足方便的，你就拍吧，伊的这名吼都拢有啊。你即马拢免走图书馆，较早足麻烦，无电脑，嚯，你爱走图书馆查下这足麻烦。即马有电脑足方便的，你 Google 伊的吼，维基百科上面就有资料，我伊上面资料吼，它语言有七八种。哦，啊，你若中文看不懂，你看英文；啊，你英文你看不懂，你用看日本话。你若日本话看我嘛会使，你若用德语，你嘛用看德语，你嘛用看法语。你有好几种语言可以让你选，欸，所以里面非常的丰富。但是也是拢解说问题安尼尔。所以咱即摆要写吼，即代册足方便的啊。你想哦，所以我即摆要写册足方便，比较早方便济。即摆有电脑，即摆有网络，哦，足方便的哦。所以讲呀吼。定义拢有啊啦吼，只是爱人甲你经历，爱人甲你经历出来，哦，你著读它，你著清楚哦，原来就是这些东西，其实也没有什么啦，但是你著爱开时间来经历，哇，这12本书前后所有代志拢爱做交代，拢爱交接，你知影啊？拢所有法律拢去牵着的，啊，就让咱台湾人听。好啊，讲到台湾的主权，因为咱主权定义的清楚了以后，咱即马来讲台湾的主权。哦，台湾法定最高的主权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因为天皇目前降服美国总统，因此目前台湾法定最高主权移转信托于美国总统保护台湾。因为你会记得哦，咱台湾因为一场的战争，咱输伊，咱日本输给美国，什么人输？大日本帝国天皇输给美国总统，我讲这最要紧，所以变作咱台湾的托管权后尾因伫。因这盟军开会了以后讲，哦，伫个旧金山台军叫日本国咧放弃，啊，放弃了，虾米人咧管理台湾？按这法律来讲是美国总统，因为咱是天皇输哦，美国总统，所以美国总统原则上即摆定有咱台湾的虾米法，那目前法咱法定的最高主权即摆定咧美国总统，但是伊是信托，因为即摆
本来是天皇爱甲咱保护，对无？啊，因为天皇正牌甲即个权利，即马暂时让予美国总统，所以美国总统即马是咱的最高的主权者，你知道？即马伊伫甲咱保护着，所以台湾若有问题，若有发生啥物问题，第一找，不，他不是天皇，是美国总统，美国总统甲对的就对了。啊，因为这是法律规定的，伊爱甲咱保护，这是法律规定的啦。台湾关系法里面也有写，美国总统也敢保护，所以咱台湾即卖主权即个保护本来是伫个天皇啦，啊，因为天皇正牌原因，即卖交即个美国总统暂时伊咧甲你托管，伊甲你信托啦，哦，伊咧甲你信托啦，哦，啊，伊信托啥物啊？信托大日本帝国天皇，所以咱台湾的主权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暂时的哦，信托给谁？给美国总统，所以咱即卖伫咧美国总统手头。所以你若有代志嘛，你先去找美国总统，伊也甲你解决，因为这是法律规定诶。你知道，因为咱是国家法人，咱按照法律，啊，法律说你是就是，就这样子。哦，这是台湾关系法的规定。哦，过来按照旧金山条约，哈，日本国保有台湾日本国民主权，也有法定义务保护它。啊，然后还有一条法律，咱呢次要的主权有第二个人要保护我们台湾，什么人？日本国。为什么？这是旧金山条约里底规定，这是杜勒斯甲吉田茂迄个群老荷兰的，因为迄群伊从印度安尼规定啊，伊就讲你日本放弃台湾的管理权，但是你甲你的国民主权留，你临港台湾若需要帮忙的时阵，你日本来，你日本国爱出来的国民，你爱保护这个台湾就对了。哦，迄是杜勒斯甲吉田茂讲的这个什么，咱这个。日本国在咱台湾的残存主权，哦，日本国的残存主权在咱台湾的意思在那裡，他说咱台湾的国际地位若有问题，是安全的问题的时候，你除了美国总统给你保护以外，你日本国你同样也有义务，你也要来保护台湾。什么看法呢？旧金山条约这个话的规定的，那是杜勒斯跟吉田茂那么时候协调好的，所以他就说你日本国你放弃台湾管理权，但是台湾的这个主权，你日本你嘛爱出的，我是按照法律讲的，因为法律是安尼规定的，哦，所以美日安保可不可以顾台湾？可以，哦，啊，拄啊这两个，拄啊是美国总统甲日本国，按照法律，这个美日安保拢爱来顾咱台湾，你知影意思无？台湾嘛拢甲日本甲美国关系，你两个人爱出来啊，哦，啊是。因为哦，我来讲，为什么天皇不愿意？天皇一个人，伊真正无落甲你帮忙，准伊有心伊嘛一个人。对吧？啊，但是呢，日本国这个政府的力量足大个呢。啊，那美国政府哦，这力量拢足大个呢。有咱台湾有这个美国政府甲日本国政府甲你保护，啊，你足安全呢，你伫惊啥？哦，你知影意思无？哦，这就是台湾的主权。所以咱即摆台湾的主权哦，第一个找美国总统。啊，美国总统会按这个法律过去找日本国，所以就敢若讲，即摆美国总统即摆飞去日本要找安倍晋三，要攻击来啦。他们就会谈到台湾的问题。你即摆保护台湾，你即摆日本你嘛爱出来啦，你唔是干我美国出来尔啊？你要按照法律嘞，杜勒斯甲吉田茂勋签旧金山条约嘛，叫日本国你还佫有即个责任甲义务嘞啊！你的国民主权佫留在台湾嘞。哦，这就写咧遮讲的台湾的主权。哦，安尼台湾主权就甲你交代清楚，你要记吼，美国总统是上悬的。哦，啊，伊是接。大日本帝国天皇，你知吼？阿弟托管咱台湾，所以即马台湾的主权伫咧美国总统手头，相关的啦。哦，啊，过来就是按照条约，日本国你有责任义务，你要来保护台湾。哦，所以咱即马保护咱台湾都两个，主要两个。哦，即、這个美国总统甲日本国的政府。哦，即马有两个拢爱敢保哦，我是按照法律甲你讲，哦，你这法律的规定啦。所以台湾的主权我有甲你解释要清楚，因为咱拢讲袂清楚啦。因为你无照法律来，你拢讲袂清楚啦。你一定要按照法律来，你才讲会清楚。啊，我讲的这法律全部都有，哦。啊，这个川普总统向神效忠有无？以这个《圣经》，以美国宪法保护法定区域内的人民、土地及一切附属财产视为主权，对吧？哦，这就是主权啦。美国总统手定的这个，以向他效忠的这个是叫做主权。
所以美国总统向神效忠，要用神的方法来管理这些人民土地和财产，这叫做主权。所以主权是一个保护者，它是神派来，它要照圣经里面说的这些法律和真理来保护，这叫做主权。它有一个法律，它有宪法，它有基本法，然后我们就说，这个地方是主权国家，因为这有神的意思，才用神的法律，用神的真理来保护这个所在的人民、土地和财产。哦，这样你就听我，你就知道，这是主权国家，这个地方有法律，不是无法无天的地方。有吧？这就是啊，这就是主权啦。这个意义不简单呢。你若爱这本圣经内底看有，你才知影因即马这个美国总统，他到底在效忠什么？你的圣经爱读有的时候，你才知影。美国总统是，你知道是有迄个主权，啊，啥物叫做主权？你安尼你才看有，即幅图你若看有，你第一你爱读圣经，你才会了解主权，你才会了解美国总统他向谁效忠。美国总统权力遮尔啊大，伊嘛爱向一个效忠嘞，他要向谁效忠？他要向上帝效忠嘞。你有看到无？即本圣经啊，对无？你即幅图无几人看有啦。你若受过这个神学的吼，你可能更加了解这面。以我今日甲你讲，这拢是主权。我甲你讲的都，这个就是主权啦。这个美国总统甲伊太太，佮订这个圣经节，这就是主权啦。这个背后意义就是讲主权啦 ，sovereignty 啦。你知道意思无？就是个 sovereignty， 我书里面都写这些东西，拢甲你介绍什么是主权，因为这若无甲你教，你嘛无可能讲一个人你真正会了解的啦。这拢是后天学习的啦。好，过来就是讲，大日本帝国天皇甲这个台湾的关系吼，咱就讲这主管部即个第二部分啦吼。咱吼台湾的主权上主要是伫咧美国总统的边。好，伊安怎讲呢？伊讲我按照法律讲吼，1945年的4月1号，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实施，大日本。帝国天皇拥有最高法定主权。后来日本战败，按照降伏文书及一般命令第一号，台湾主权暂时性移转于美国总统，就是这个权力暂时交美国总统。这叫做信托，就是把这个托管权佫交美国总统。按照台湾关系法第3条 C 来面讲诶。只是总统如遇台湾人民的安全或社会经济制度遭受威胁，因而危及美国利益时，应迅速通知国会。总统和国会将依宪法程序立法宪法，决定美国应付上述危险所应采取的适当行动。所以你传你看了，这个宪法，有无？宪法程序就是你要保护咱台湾。所以我讲主权这个名就是保护者，这个意思你都要看有。有无？总统和国会将依宪法程序，所以这就是一个主权的行为。所以咱台湾的主权即马伫咧倒位？我按台湾管理法第3条 C 内面讲的，即马伫咧总统甲国会手头。但是主要是总统，为什么？因为总统握有占领权，也握有托管的权利。所以实际上，美国总统是咱主要的啥物？主要的这个保护者，是咱主要的主权者。这是主要部分。这是美国政府因这边的规定，过来就是日本国这边的规定。伊伫个旧金山条约里面第一条讲来讲，日本国民主权，日本国政府保有旧金山条约第2条地区内国民主权义务的规定。日本国政府有权利以主权问题合法介入第2条地区。这第二条来讲，讲日本国放弃台湾澎湖群岛的一切权利。名义甲要求安尼啦，就是放弃台湾的管理权，但是伊的国民主权哦，伫咱台湾没有放弃。所以吼，你会记咱台湾的，讲到台湾的主权的部分，即马就主要伫个美国总统那边。这个大日本帝国天皇下面迄个日本国政府上面，因为伊保有日本国民主权的义务在台湾，所以即马美日安保拢会使顾台湾，因为吼。这两个拢是主要诶，伫个法律上爱保护咱台湾诶义务者，伊拢爱甲拖入。所以，若要解决台湾问题，一定爱美国总统，
哦，甲即个日本国伊拢爱出手甲帮。我是按法律甲你讲，因为这法律规定的啦吼、哦，所以你也免看台湾的主权的问题，你嘛是按照法律，吼、哦，拢甲你写咧遮，吼、哦，一个甲你写咧旧金山，一个写咧台湾关系法第三条，这个总统甲国会，吼、哦，要宪法要保咱台湾，然后第二部分主要是我们保咱台湾最次要的是谁？是日本国，这是旧金山条约规定，就是日本国民主权在台湾的部分，这嘛有法律。所以现在在保咱台湾的实际上按照法律来讲，一个是美国总统，第二个是日本国政府，所以这叫做 美日安保的架构，所以咱台湾适用美日安保。嘿，啊，现在美国总统跟这个日本国的安倍晋三会针对这方面去讨论，看看要怎么共同来处理台湾问题。啊，你看咱的基本法，哦，这咱台湾民政府通过台湾基本法，有无？咱开头讲的台湾、福尔摩沙周边群岛和澎湖列岛，总称台湾，是大日本帝国台湾人民必须守护的领域，有无？这嘛是一个主权的行为，为确保领域内人民与全世界人民能共同合作，有无？取得进步、繁荣成果，让民主、自由、和平带来富裕。另外，这拢是讲的，拢讲主权，有无？啥问题也无，要那保护就变土地，有无？咱是啥？咱是大日本帝国台湾。哇，大日本帝国台湾，安尼就袂乱啊！你个台湾，你个猪头爱吹出来，哦，是大日本帝国天皇，啊，因为天皇正白即马甲即个台湾的主权升交美国总统，哦，迄是主要的。啊，你要按你按照旧金山条约，你日本国政府你嘛爱保护台湾，你知影意思无？哦，这就伫个遮。哦，当然这关系真复杂啦，但是你若了解也不会很困难，你就按照法律就好。啊，我法律拢甲你讲好啊，讲台湾主权的部分，因为我听足侪东西你讲拢讲袂清楚啦。哦，啊，我来甲恁讲啦，我按照法律甲你讲就清楚啊。就是美国总统、国会、哦，甲日本国政府，你知影意思无？这三个即卖拢咧保护台湾，美国总统啦、国会啦，哦，啊，甲即个日本国政府啦，因这三个拢爱来啦，这是按照法律讲的啦。啊，咱叫做大日本帝国台湾，安尼咱就清楚啊，要搁讲对哦，就袂讲规讲啥物，讲台湾啥物人诶。台湾你著看足简单诶啦，下关条约啦，甲1945年4月1日大日本帝国宪法在台湾实施，迄就是法律啦。你著看迄个法律，你著非常诶清楚。啊，搁有咱诶啥物，咱诶户籍成本，有无？拢甲你当交互台证，还是民地，迄就是证明啊。迄就证明讲天皇伫保护咱啊，无那有大政。对吧？昭和甲明治，那有遐物啊？迄就是讲诶，人写啊足清楚诶，迄落法律规定诶啊。啊，搁李登辉甲李登辉老先生，伊嘛讲我祖国是日本啊。啊，人中国难民诶郝柏村嘛讲，诶，恁遮拢黄民，伊恁美柯文哲恁遮拢黄民，恁拢有特权。哦，安尼就对啊啦，吼、哦。啊，咱诶。第一条来对讲的啦吼，第0101条，1945年大日本帝国天皇陛下遵循万国公法，在台湾周边列岛领域颁布诏书，实施帝国宪法及依据旧金山和平条约，天皇陛下已对台湾领域与人民保有天赋不可分离之权利和义务。哦，阿哥。第0102条，依据万国公法与美日安保条约，日本政府与台湾人民与领域有安保的关系，哦，这按照法律，所以日本国甲拖入来，伊嘛爱保护台湾，哦，伊按照美日安保，啊，佮旧金山条约，哦，第0103条，根据万国公法、国际法、旧金山和平条约与美国最高法院相关判例。确定台湾与美国有占领地的关系，台湾人民与领域依法受美国无可推卸所谓的责任，哦，这就是主权领域，哦，主权，哦，这是美国是主要占领全国，哦，第0104条，为守护台湾人民与领域，美国总统与台湾人民依法组织成立台湾民政府的领导人，啊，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和义务，在台湾领域内依国际法设立台湾管辖当局，就借台湾政府。哦，按照这个台湾关系法来评讲，就是台湾这个管辖当局，台湾的管理当局，就是这个台湾政府，就是咱讲的这个台湾政府，这个啊，这就是台湾管辖当局。
这美国军事政府、台湾民政府啦，也未来台湾管辖当局。二，最后啊、哦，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国家法人，是公产，不是私产。因为你给咱台湾的下关条约行是交台是安怎交给哪一个？你要把它看清楚啊。大日本帝国，它不是交给牧人，哦，它也不是交给裕人，也不是交给德人，它就是交给大日本帝国以及国家法人。哦，跟我前面讲那个台积电跟张忠谋，你是交给台积电还是交给张忠谋？那不一样啊。你知道，咱好是搞台日本帝国，所以咱属于什么？咱属于公产。所以你讲哦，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国家文是公产，不是私产啊。咱哦不是天人的天王的私有财产啊，那是公产啊。第一个，台湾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的公产，台湾是公产就必须服从法律规范。目前处理台湾的公产的主要法律有大日本帝国宪法、旧金山条约、国际法、战争法及一般罗马法的合法及法定财产取得原则。所以即便天王想私人拥有台湾的某些财产，也需要以法律方式购买，不能像蒋介石国民政府那般非法霸占取得。哦，你知道蒋介石国民党政府在咱台湾做啥？用抢，甲你抢抢，佮甲你断绝，讲你吼、哦、这规片拢叫做中华民国。所以伊迄就是啥物？土匪啊！伊甲你中间啦、啊，你知影意思无？伊甲你霸占。所以人家中华民国台湾人家不要承认的原因就在这里，人家不会承认中华民国，以为是一个土匪啊政府啦。啊，我跟你讲诶，国家法人就一定要守法，你结果你蒋介石过来抢，人家就不会承认你这个土匪政府、强盗政府。所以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强盗政府呢，你知影意思无？这是有问题呢，迄当地人要处理的呢。我是按这个。用主权的法律的原则来看，我讲中华民国台湾一定够有处理的，他一定会被法办，一定叫人美国公司一定给法办。为什么？你想要，因为这种违反主权呐、啊，这种无你照法律来让我抢的。所以我来讲哦，台湾会有一次非常大的变动，有的人哦会破产，嘿，人讲的双脚夹一个烂牌，伊就即马啥物拢无。我袂改变，你莫看即马台面好样啦。林刚呐，我甲用照这个法律，我亲自给你，我来讲哦，打打打。我甲用真诶哦，因为中华民国台湾是不合法的，它是非法组织哦。我按照国际法甲你讲啊，因为台湾一定甲你讲啊，人是大日本帝国台湾，你即马来变中华民国台湾，你毋规个拢共抢诶就对。人即马法律甲办咧，我甲你讲哦，我来讲你著规个拢亲甲打打打，我来讲，我是按法律讲诶哦。你按照这个罗马法。你知道什么叫罗马？德国的民法啦，德国相关的法律，那就是罗马法啦。你讲包括美国用的法律，他们也广义来讲，他们属于罗马法，罗马法啦。美国法律本身就是罗马法，伊伫罗马法内底佫变过来。哦，这个财产的取得就简单，你一定要合法，啊，你要按照法律，也有法定，人家法定台湾就属于大日本帝国台湾，你为什么今天变中华民国台湾？你的来宾都有问题，我跟你讲，这样真正有法律来查的，真的有人会一夕间破产。我是讲实在话，我不该讲真情，我讲真的，我是按照法律的角度来看中华民国台湾。所以中华民国台湾是一个非法组织呢。你知道意思吗？等下人美国公司哪要入来处理的呢？你知道？所以咱台湾足侪查拉会呢，你知道？查拉会你听话，等下人要来处理的。那意外都一定处理，这种非法霸占的，用足侪问题的啦，哦。你所以你看蒋介石这土匪啊就好啊，哦。啊，过来第二点讲，天皇拥有自己的私产，哎，天皇也有自己的私产哦，哦。啊，这个例如啊，裕人、名人、德人以私人名义持有的财产，啊，伊就他吼、哦、就不会用大日本帝国，啊，也不会用日本国天皇的名义下去持有。哦，因为也属于公产，但是我他也有他私人的财产，那叫做私产。天王也是人啊，他有需要啊，有冇跟你在众上的需要啊，所以那就也私产。哦，这些皇室私人财产主要是宫内厅所属的内廷会计主管保管，所以我来讲哦，宫内厅保管的财产，原则上它有属于天王的财产，天皇私人的财产。也是宫内厅的管，那还有一个就是宫
工厂，那就是属于大日本帝国的法律，划的一贯，拢属于划论，哦，拢属于划论，哦，所以讲哈，啊，这个有一个参考资料，哦，一些天下杂志来面介绍天皇产权状况，哦，天皇的财产就属于公的部分，也有属于私的，哦，啊，你爱去看相关的规定。我讲话当然，天下杂志来面讲，敢那讲了一部分，但是你就是看出来一项。天皇可以拥有私产，但是我跟你讲，他还有个大日本帝国的工厂，还有日本的国的工厂，他就没有讲清楚。哦，我相信因为天下杂志对这些不了解，那我是介绍这个让你去看，你的看出来日本天皇他有私产，那只要有私产就会有工厂，啊那公的都按照法律，啊那私的是天皇人因家己用决定的，哦。我来讲啊，台湾是因为按照法律取得，所以台湾属于公产，啊，你按照法律来处理台湾，那就对了，哦，所以第三，台湾主权属于大日本，属于那个天皇，只是说天皇有责任义务按照法律方式保护台湾，所以你把是按照法律保护台湾，仅此而已哦，就干阿那鸟哦，哦，所以你讲大日本帝国台湾这是什么意思？我是按照法律来，天皇迄责任义务保护阮台湾安尼俩，啊，阮叫做大日本帝国台湾。啊，天皇会叫日本国，你爱保护台湾。啊，因为即马即个台湾，佮叫包括日本拢叫美国总统占领，所以美国总统按照国际法、战争法，佮即个美国宪法，伊爱保护台湾。你知影哦，即拢是法律规定的，法律规定的。哦，都干安尼尔。哦，啊，你千万袂用学中国哈、啊，普天之下莫非王土，迄种大强套的心态，你咪皇帝看到拢歪。哦，恁查某囝做水果纳妾，你这片土地真好花诶，迄是强盗呢？那个是没有法律的，而且他那个叫做强盗，因为强盗就是非法。圣经十诫来讲，你若共抢，迄就是非法。啊，你啥物叫合法？你用买卖，哦，你用法律的方式你去取得，哦，所以财产的取得合法方式，你要按照法律，你要合法，你要合法，你袂使用转几块用抢。你也拢变歪，法律写起来拢变歪。哦，即我什么大楼看到，什么介意啊，什么拢甲抢抢过来就对了，拢甲变作中华民国台湾。你甲看，你甲看中华民国台湾，它本身就是一个外国非法组织啊，非法组织啊。人是大日本帝国台湾，你甲变作中华民国台湾，你即摆规个台湾拢查到血。你林刚那个国家抄一个，我甲讲你打打打，这是真的。所以中华民国台湾是有大问题。对吧？啊，即摆美国嘛唔敢改，伊要用法律来处理，因为即若无用法律，即伊美国嘛无得交代。人美国讲，即毋是我的意思，即种蒋介石甲国民党迄时的意思，伊是我，因为我是请伊做代理，啊，我唔知伊做法怎尼啊超过。人美国即摆之前拢要扫去蒋介石，扫国民党，所以你中华民国你遐你都唔经营话，我讲你好拢无本料啦。你若临港人，你处理的时候，你要伫咧内底。所以中华民国台湾哦，这种组织、这种非法组织，你都要好好想。你起码不是讲一个政府在给你管理就进行，你要看他有没有合法。但目前我甲看他是非法的，为什么？因为咱叫你讲叫做大日本帝国台湾啊，爱叫美国总统占领，这才是台湾国际地位正常化。结果你起码那一个中华民国台湾，那代表你无正常，你一定去用抢的。对啊，因为咱较早就叫蒋介石。国民党过来甲咱抢，过来甲咱抢了了，啊，甲咱改做中华民国台湾，变做一个非法组织啊！啊，这个吼、哦、绝对不是主权国家，这叫做强盗国家。所以中华民国台湾是强盗国家呢，你知意思无？因为法律上都有问题，用抢的呢。好、哦，安尼今日台湾的主管就甲恁介绍清楚啊！吼、哦，哦，即摆咱台湾实际上伫甲咱保护的，就是主权者，就是美国总统。啊，第二个就是日本国政府，哦，他们都有责任义务循法律来保护我们台湾，那就是主管。所以咱即摆台湾的主管足清楚的，都伫咧倒位，哦，伊就伫咧即个美国总统甲即个日本国政府，哦，啊，当因拢处理了的时候，咱最终和平条约时，咱拢会归登有啥物人？归登有大日本帝国天皇去处理，因为毕竟咱法律上佫属于大日本帝国天皇，他拥有最高的。主权，但是伊即马因为一战败，你知影伊无？他战败，他的
主权权利哦，他搁置啊，台湾的主权权利他搁置啊。但是上后尾嘛是爱伊出面，哦，当美国总统甲这个日本国这边甲咱台湾拢处理好时，上后尾天皇才来讲话，哦，即摆就是安尼，哦，所以你若讲到台湾的主权的问题，你就爱卡到三个，第一个大日本帝国天皇，哦，啊，因为伊即摆战败，哦，所以即摆甲这个权利交予两个，交予美国总统，交予日本国，所以我甲你讲，你若讲到台湾的主权就三个，大日本帝国天皇一个。下面的日本国政府跟美国跟美国总统这边，所以就有三个、哦、所以现在有三个法人在保护我们，所以你放心啦，台湾现在很安全、哦、这样台湾的主管我就给你解释了清楚，跟大日本帝国台湾我也给你说了清楚、哦、你台湾的主管你就清楚了、哦、我们是用法律来决定的，对，按照法律、啊、所以我跟你说守法律、啊、我们是大日本帝国台湾，我们的基本法也说了很清楚的，连刚台湾都不乱了、哦、咱就是大日本帝国天皇所有、啊、美国总统在占领，那就很清楚了，那台湾的国际地位就恢复正常，还、啊、给你设一个台湾政府、哦啊、把这中华民国台湾这回归组织都给处理掉、哦、台湾就恢复国际地位正常化、哦、今天就到这里，谢谢各位。